慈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同心为我们的城市，我们所爱的家园香港向你祈祷。父啊，圣经教导我们要如此祷告，我劝你第一要为万人恳求、祷告、代求、祝谢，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也该如此，使我们可以敬虔、端正、平安无事的度日。让我们为我们所爱的香港同心祈祷，求天父用你的爱充满这地，并同心呼吁政府和市民一同化解暴力，用爱和宽恕重建香港。我们同心的祷告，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